这是一段真实的战斗录像，在本次的解析中，我会把解说的重点放在战斗的过程和细节上，而不会对战斗中双方的背景和所属单位以及双方的立场做过多说明，仅以蓝队和白队进行标注，望大家谅解。上集说到，蓝队的 BMP1 已经赶到了战场，随后便向白队队员开火。通过无线电收到装甲车增援过来的信息后，主角和其他蓝队队员重整旗鼓，纷纷举起武器向白队反击。我的妈！在蓝队一顿火力输出过后，战场的烈度慢慢降了下来，看来双方都需要冷静下来，考虑考虑接下来要怎么做了。主角举起 PMK 打了两个短点射，看来是不敢再举着机枪一直搂了。对讲机里捕食者是主角的呼号，而永不间断好像是主角上级的呼号。Да, да, да, я на приеме, на приеме. Да в ТР-ку выглядим, посмотри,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Смотри, русы, если закончились гранаты, случилась вся хуйня, оттягивай, здесь оттягивай, калец, запринял. 一枚白队扔过来的手榴弹就在主角的战壕边上爆炸了。принял плюс. На газ, бригадира. 对讲机里提到的准将其实是主角的连长使用的呼号。他不会也是埃德哈里斯的粉丝吧？虽然指挥官已经下令主角他们可以撤退了，但是就这样放弃阵地跑回去显然是主角不愿意的，所以他希望有队友能来接管阵地，自己在后撤休整。主角伸头观察一下白队的动向，虽然白队的射击频率似乎低了很多，但是他们还在不停地扔手榴弹啊，可见战斗并没有结束。现在还是不能大意，毕竟白队还是有人数优势的。Alex, выйди на связь. Alex, вы сможете прикрыть его, чтобы мы отступили? Alex, на связь.Алекс, прикрыть нас сможете, чтобы мы отступили? Блядь, я вас зацеплю, хуй его знает, пацаны, я не знаю, что здесь стоит, блядь, что здесь выйдет? Алекс, вас пускай, что ты под школу? 又一枚手榴弹在战壕边上爆炸了。Просто закидывайте туда, нахуй.主角在对讲机里提到的 AGS 是由前苏联俄联邦仪器设计局研制的自动榴弹发射器，因为主角没有说出具体型号，所以队友 Alex 用的可能是 AGS-17 或者是 AGS-30， 后者是前者的升级款，主要是大幅减轻了重量，射程和精度也有所提升，装弹后全重约30公斤，而前者则重达49公斤。AGS 自动榴弹发射器用的是30×29毫米高爆榴弹，以 VOG-17M 为例，它有一个自毁引信，即使没有撞击引爆，它也会在发射后28到36秒后引爆。它的杀伤半径为7到9米，再加上散布范围，主角确实在榴弹的攻击范围内，而且榴弹是抛射，队友向白队发射榴弹的话，很有可能也会落到主角的战壕里。可以看到30毫米高压榴弹的巨大后坐力，让发射器剧烈晃动。Алекс, мы будем отступать, берем с собой этот автомат.Повтори. Минус, закончили гранаты, все позаканчивалось, ебать. Ну, мы не можем вести бой, ты понимаешь?这里我看到了个有趣的东西，一个已经打开的铁皮子弹罐头盒，因为看不到标识，所以无法确定是哪种子弹的。不过按照用途来说，应该是5.45的 AK-74 子弹。要是7.62的话，那他俩就只能大眼瞪小眼了。
主角让队友去拿机枪子弹盒，结果队友把这玩意儿都搬出来了。要是没事做的话，装两个弹匣应该累不着吧。开这种铁盒需要一个罐头起子，然后让我们拿出准备开饭的劲头。打开后就看到里面一个个小纸包。每个小纸包都装有30发子弹。общайся с этим, блядь。不能一直聊个没完呢。主角将对讲机交给队友，又拿起机枪继续射击。白队队员则马上开始反压制，所以现在双方还在僵持。而后面蓝队队友虽然不能用榴弹发射器，但是一直在用步枪向白队射击。你射，来。Да другой, дай, сука! Который в углу, в углу, нет. В углу, вот там в углу есть короб. 主角看到队友又稀里糊涂的拿错了子弹盒，终于忍不住了，一句苏卡甩在了队友的脸上。不过队友挨骂一点也不冤，因为在听到可以撤退的命令后，队友就开始有点消极怠工了，一门心思的想着往回跑。主角让他看着站好潜望镜，盯着白队动向，他却一直也没有行动。我想他可能是找不着站好潜望镜放在哪儿了。Там два короба было, дай один. Я два, ты там. В углу. А, ты два. Где второй? Вон только что ты пил, уже ты пил.前面队友确实给了主角两个满的 PKM 子弹盒，但是有一个是200发的。Прикрывай, пожалуйста, они могут сейчас пойти, понимаешь? 看着队友无所事事的样子，主角给他找了个事儿。可是队友的枪一直是主角在用，而且还把子弹打没了，看来让他掩护自己是没戏了。而队友也知道主角不想让他闲着，就开始低头收拾屋子。估计这时主角心里已经开始喊苏卡了。主角开始给 PKM 换弹，而白队还在不停地扔手榴弹。最后队友拿回了自己的步枪，看来他是没啥可收拾的了。这里可以看到主角最后还是没能用上100发子弹盒，看来让队友去屋里找也是没戏了，只能从200发子弹盒中抽出弹链用了。当然这让 PKM 更难使用，因为200发子弹盒没法装在枪上，所以在举起 PKM 射击时会更加麻烦。这时战场上出现了变化，战壕边上出现了大量的白烟。这里因为弹链扯得太紧， PKM 出现了射速不稳的情况。主角边上冒出了浓浓的白烟，应该是白队扔的烟雾弹。从两股烟的形状来看，应该是苏制的 RDG-2 烟雾手榴弹，它的外壳是由圆柱形的纸板制成，烟雾从两端喷出。那么白队扔烟雾弹的目的是什么呢？是不是想阻断蓝队队友对主角的支援火力，然后强攻主角的战壕呢？
但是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白队队员在自己的位置上也扔了烟雾弹，那么答案就是白队准备撤退了。封上烟遮住蓝队的射击线路，使自己能够安全撤退。前面也是七手八脚的把手榴弹都扔光了，轻装跑路嘛。最后还有一名白队队员在不停的单发射击掩护队友撤退。ебашьте парни, пожалуйста, прошу вас, ебашьте. 能 stop, я хищник, выйди на связь. 能 stop, я хищник, выйди на связь, пожалуйста. Что вы видите с квадрика? Что вы видите с квадрика? Все нормально, все прям разрез на 12 у тебя, они сидят в кустах. Принял плюс, Зарядный. 要用机枪，这次可要先把弹链整理好。因为白队向后移动了，主角在射击位置似乎能打到他们。А что это за дым? Я полечу на приеме. Моряк, у вас был сторонний прошибленный квадрик, поднимайте его. Где-то вижу, в разрезе стоит чья-то техника, она горит или нет? Нон-стоп, Владик минус, он у тебя. Нон-стоп, хищник, что видите, что можете рассказать? Плюс, плюс. Нон-стоп, я хищник, что можете рассказать? Также сидят на связи посадок, не двигаются в вашу сторону. Если будете туда хуярить, положите туда хуя народу. Принял плюс, и так хуярим, уже сил нету. Алекс, я хищник. Нужно срочно, чтобы ты подошел на пост. Срочно, хоть кого-то пришли. Хищник, я нон-стоп, ровно на 12 от вас. Депидорская СНшка, куда ты хуярил постоянно, блядь, с этих задорасок? Они там кучкой лежат, пидорасы. Дозвольте, Матадор, будь ласка. Со всего, чего хочешь.主角所说的斗牛士其实是便携式反坦克攻坚火箭筒的缩写，这是一款由新加坡和以色列联合研制，由德国生产的一次性火箭筒，北约代号是 RGW90， 有效射程500米，但是它和 AT4 一样，工作原理还是无后坐力炮的射击模式。而主角在使用斗牛士时先向上级申请，我想可能是因为相对于白菜价量又多的 RPG7，斗牛士可算是数量不多的高级货了，对使用和消耗可能有着严格的控制。在得到许可后，主角高兴地叫了起来，这不光是因为战斗已经胜利在望，关键是可以用这个高级货来一发，确实是让人非常兴奋的。дай мотодор. А ты 4 дай вот эту хуйню. Да.有趣的是，主角这时突然改变了主意，让队友拿来了放在地堡门口的 AT4。其实斗牛士和 AT4 都属于同一类型的火箭筒，但是他们还是有不同侧重点的。斗牛士的弹药有两种模式，主要用来攻击装甲目标和破墙，而 AT4 则有很多种弹药来实现更多的功能。AT4 在美军中就被称为 M136 轻型多用途武器，所以如果 AT4 使用的是高爆多用途榴弹的话，那么 AT4 将比斗牛士更适合打击露天的人员目标，而斗牛士则可以在下一次面对装甲车时使用。但是我觉得主角改变主意很可能是因为 AT4 只有8公斤重，而斗牛士全重则有11.5公斤，在体力消耗很大的情况下，有轻的就不想用那个重的了。
看到白队队员已经远离主角的战壕，队友艾利克斯可以放心的使用 AGS 自动榴弹发射器了。而这时，突然有密集的子弹打在了主角战壕的右侧。主角这时则一点也不慌，因为听枪声是从身后打过来的。这时队友的子弹直接打在了主角旁边的位置，这里就能看到战壕设计的重要性了。前面我们知道了战壕在面向友军的一侧也要设置土墙作为掩体，这样主角就不会被友军的子弹打到，所以主角听到是后面队友打来的子弹，心里一点也不担心。但是旁边的队友却吓了一跳，以为白队队员又杀回来了。说明哥是一般队员是跟着作弊车子。主角感到自己被击中，应该是前面白队队员玩命扔手雷的时候。高度紧张和兴奋的时候，身体会分泌肾上腺素，对疼痛变得没那么敏感了。所以主角感到自己被弹片崩到，没有感到特别疼，其实伤口已经出血了。此时主角已经准备好 AT4， 正要向远处的树林里发射。但是主角发现，在附近还有白队队员在进行射击。然后他就小心地从左到右观察了战场一圈。最后在 BMP2 边上看到了还没有撤退的白队队员。然后主角一炮打在 BMP2 的边上。这里可以知道还有几名白队队员守在 BMP2 附近。但是他们已经不太可能再向主角的战壕发起进攻了。Non stop, что там, рассказывайте. Пока все на старом, они лежат, лежат, чинят, блять, за кустом, за кустом, как между нашей и Понял, плюнил, плюс. Руся, прям за кустом, хуяньте в кусты, там лежит, сука, человек 5, блять, накидайте туда все бешек, сука, за всего. Плюс. Где вот твой автомат? Да вот, но нет. Дудя 低头找了两圈都没有发现队友的步枪，可能他没有注意到前面队友已经把步枪收回地堡了。где он лежит? Давай сюда.然后主角开始不停地用 PG25 向远处的灌木丛抛射40毫米榴弹。Хакер, что скажешь, что скажешь? Туда улетело штук 30 вога в их посадку. Давай, продолжай. Плюс, на разрыве, хоть кто-то остался?Плюс.这个爆炸应该是白队队员从远处的灌木丛打过来的40毫米榴弹。白队队员们都向自己的阵地撤退了，近处已经听不到白队队员在开枪。现在听到的枪声是蓝队队员们在向白队藏身的树林射击。У меня под глазом болит пиздец. Правда? 主角这时也知道白队已经撤走，因为分泌肾上腺素而抑制的疼痛感，在局势安静下来后，身体一放松又找了回来。都出血了，能不疼吗 ？Браво, вы понимаете, чем ебать этот танчик нахуй идти на час работы? Его не видно. Все последнее.Не бачу, на дороге танчика нет, Ну, храни свои свидетели. Все, плюс мы их принял. За Украину, пидорас.
Сказать, что я в ахуе, нет. Я пидора за 200. Вот тут обходил. Не первый раз в такой ситуации вообще. Я тоже. Ты что думаешь, у меня каждый день такие ситуации? Ебать, у меня тут пидор обходит, понял? Я так испугался. Я ему тупо вот так, тук-тук-тук, он, ай, ебать, понял? Я его... Да ты шо, ебать?战斗终于落下了帷幕，最终主角和队友坚守住了自己的阵地。尽管耗尽了几乎身边所有的弹药，而且经历了一次又一次的险情，主角还是带着队友挺了过来，为后退一分。最后除了主角被弹片擦伤，蓝队其他队员都没有受到严重的伤害。而在主角战壕周围，白队除了一辆 BMP2 还有四名队员永远地留在了战场上。在经历了密集的炮火后，白队的其他队员成功地撤回了自己的阵地，并带走了所有的伤员。但是这次白队没有达成战术目标，最后铩羽而归。那么白队的摩托化步兵突击战术应该是什么样的呢？首先用炮击或者步兵用火箭筒摧毁敌方的防御工事，然后步兵下车和 BMP 一起对敌方进行火力压制。接下来 BMP 压制敌方火力据点，并为步兵提供掩护，向敌方阵地推进。最后由步兵占领或者摧毁敌方工事。这一切都要建立在从远处识别敌方工事位置并进行提前打击的前提下。显然白队在进攻前是做了准备的，包括提前对蓝队的阵地进行炮击，这造成了主角的耳鸣和队友的脑震荡，也做了无线电干扰。我想白队也应该对蓝队的阵地进行了侦查，但是Considering my audience, I'm going to make this very quick, very simple. This is the boneyard. This is the hangar. This is our plane. What's that? That's a rock. Okay. 所以白队在没有压制主角的前提下，直接将 BMP 二停在了主角战壕前，被主角出其不意，两发 RPG 将 BMP 二炸瘫痪了。至此白队队员就失去了重要的火力支援和进攻屏障。不过这里还是要说，主角的运气确实好，在这种紧急的情况下没有时间仔细瞄准，只能靠经验和感觉在极短的时间内发射，而 BMP 因为发动机前置，正面防护是最强的，但是这两发火箭弹都打中了要害部位，直接瘫痪了 BMP。 当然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我相信换个人是很难打出主角这样的效果的。作为对比，我们看一下上个战斗视频里的 BMP 二都经历了什么。这里蓝队使用了下面这些武器对这辆 BMP 二 M 进行了攻击，首先是 D30 榴弹炮、标枪导弹、NLAW、RPG 26和 RPG 27，以及 PSRL1 及一堆 RPG 7弹药、RPOA 温压火箭筒、MK19 自动榴弹发射器，还有 COD 12.7毫米重机枪。天上还有无人机在不停地投弹进行补刀。经过轮番的攻击，最后终于将这辆 BMP 二击毁。这么说 ，BMP 二的防护性能是不是很好呢？那肯定不是。BMP 二的重量只有14.3吨，对比的话，布莱德利中比较轻的 M2A1 也有22.7吨重，而升级后的 M2A2 则更是重达30.5吨。再者 ，BMP 二里面并没有做装甲隔间，一旦被击穿，就很容易发生弹药的殉爆。当然重量低也会带来好处，就是它有不错的机动性。但是从战斗开始直到被击毁，这辆 BMP 二就没有挪过窝。本来它可以利用机动性进行穿插拉扯蓝队的防御火力，协同白队队员进行推进，或者直接开上去碾压主角的战壕，然后再让后面跟随的步兵近距离攻击占领或者摧毁战壕掩体。而它一直待在原地，很可能与 BMP 二的另一个缺点有关。这个视频可以看到，坦克在敌方战壕前大胆穿插，
而对手在压力下射击移动目标时将火箭弹射偏。能看到这枚火箭弹是串联破甲战斗部的 PG-7VR， 它足以对坦克造成致命伤害，但是坦克的机动性为后面的步兵分散了敌人的火力，减轻了步兵攻坚的压力，而坦克的火力则会给对手造成巨大的压制。而第二发 PG-7VR 确实击中了坦克，但是并没有打中坦克的要害部位，坦克也没有被摧毁，坦克成员也都安然无恙。最终坦克在修理后又重新投入到战场，这里能够看到与其静止不动，坦克在移动时更不容易被击毁，而且也能够更好地为步兵提供支援。当然不管怎么样，在战场上都要面对巨大的风险。我们再说回 BMP 的那个缺点，就是供步兵上下车的门是两扇，这样每扇门都比较窄，再加上低矮的车身，这就降低了步兵上下车的效率。对比的话，布莱德利则是一扇大门，就算步兵携带再多的装备也能流畅的上下车。我们再回到现场看看 BMP 的停车状态，车头向下，屁股向上撅起，车门离地面看上去能有 1.2 米高，如果白队队员在这时下车的话，肯定会拖慢进攻节奏，所以白队队员在进攻上有点脱节，被主角分别撂倒，而 BMP 这时也无法移动。 BMP 迅速被打掉，前面突击的两个队员中弹倒地，而且还有子弹不断的射过来，这显然是出乎白队的意料，甚至有可能白队队员会认为是自己被对手伏击了。这时后面的白队队员退到了 BMP 旁边寻求掩护，在试探性射击寻找蓝队的火力点。白队队员和主角下面开始了机枪扫射护中守雷的对峙阶段，对主角来说尽可能延缓对手的进攻，坚持到增援的到来，但是在白队这边却出现了一个大问题。这个大问题可能是导致后来白队虽然在人数上占有优势，但并没有发起有效进攻的原因。在战斗结束后，蓝队发现留在战场上的白队队员中有一个应该是白队的小队指挥官，他的倒下意味着白队小队失去了核心和大脑，其余的白队队员没有了指挥，进攻马上陷入停滞，大家都不愿意离开作为掩体的 BMP， 接下来只能打光弹药，扔完手雷，最后封烟撤退。蓝队队员在战场上都比较分散，而且想轰炸白队队员也因为和主角的距离太近而投鼠忌器，所以如果指挥得当，白队还是有机会拿下主角的战壕的。此时的白队如果要取胜的话，就需要在关键的时刻有关键的人挺身而出。这名白队队员名叫亚历山大·马尔采夫，其他的白队队员在正面吸引蓝队队员，而他慢慢地爬到蓝队战壕的侧翼，最终发动了决胜一击。接下来我们说一下主角在这次战斗中取胜的关键。首先他在第一时间选择了用火箭筒打掉了白队装甲最后火力最强的 BMP， 然后利用战壕掩体的优势击中了走在最前面的几个白队队员，最后用全自动扫射加上手榴弹将其他白队队员压制在 BMP 后面，可以说完美的挫败了白队的第一波攻势。这里不得不说主角极高的战术素养，面对已经贴脸的对手沉着冷静，关键的每一击都精准有效，而且精通战场上的每一件武器，基本上做到了火力的最大输出，面对队友犯错和武器故障都是不急不躁，熟练处理。虽然后面因为体力问题出现了险情，但还是可以说主角的表现配得上这场完胜。然后就是主角的小助手队友，虽然开始他被战场的气氛镇住了，并且犯了很多的错误，但是不能否认他在战斗中的价值和贡献。在最关键的时候，他为主角提供了重要的弹药支持，让主角完成了火力输出的最大化。当然他也可以做得更好，比如用潜望镜监视对手动向，帮主角装填武器，用对讲机和其他队友做更多的沟通等。不过作为新手，第一次离敌人这么近作战，表现已经很好了。但是还是要说一下，在听到指挥官下达可以撤退的命令后，队友的战斗意愿有了明显的下降，工作也有一点漫不经心，最后被主角赏了一个苏卡。可以看到当队友意志不是很坚定的时候，一定要一鼓作气，一直顶到战斗结束，否则就会因为脑子里老是想着对自己有利的事而产生消极情绪，一旦延误战机就会出现危险了。好在他身边是个有着钢铁般意志的主角。还有就是对主角威胁最大的手榴弹，因为如果白队队员把手榴弹扔进战壕，那主角将会受到致命的打击。
这个在蓝队挖战壕的时候就已经做了对策，就是把战壕挖得尽可能窄，战壕宽度可能只有70厘米左右，然后在边缘堆起土墙进行遮挡，所以距离远一点就很难扔进战壕。不过白队队员已经把手榴弹扔得很近了，有几枚直接在战壕边上爆炸，而且主角也是被手榴弹炸伤的。关于 AK-74 的可靠性，确实存在机匣缝隙能进入异物的问题，但是这也是要看武器的保养水平以及良好的使用习惯。不可否认的是， AK 在可靠性问题上还是有自己的优势，比如机匣内有很大的空隙，容易排除故障，长活塞系统运行可靠，不容易过热。相对来说， AR 的气吹系统如果在长时间连续射击时很容易过热，从而导致润滑效果变差和机匣内积碳严重的问题。这两款步枪都经过了战火的考验，但还是那句话，普通士兵手里的枪就是竞标中最便宜的那款枪。最后做个总结吧，白队这次的失利还是在于不管是战斗前准备还是正式开打都没有注意到主角的战壕，结果将白队要打出的出其不意突然袭击变成了主角的出其不意和突然袭击。而蓝队这边，天上有无人机监视，地面上战壕易守难攻，蓝队的队员们各司其职，相互支援，可以说蓝队已经占有天时地利人和。再看白队这边则一样也没有。最后主角能打赢还有一个暗中加的 buff 在起作用，这就是运气。两炮打废装甲车，无意中打死了白队的指挥官，对手从背后过来都没有发现自己。不过还是那句话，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请大家关注三连，分享转发，万分感谢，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